见困难不能总这样，不要灰心，不要失盼望，天虽长，天必亮，云乃天师修的翅膀，人乃天师修的翅膀，苦难危险不是停住了，谁是来到谁是过去了，真困难太苦恼，眼前一过就不见了，眼前一过就不见了，世事有变化不住向前行，连云带雨也能变天晴，瓜虽苦长成甜，不是月缺再不能圆，不是月缺再不能圆，叶落草枯不是都死了，等待来春全都复活了，冰雪寒受不了，等到来春冰雪化了，等到来春冰雪化了，狂风暴雨必不能长久，一阵微风它就过去了，莫忧愁那天好，少阴天时风雨足了，少阴天时风雨足了。我信这个有时候一唱就觉得，哎呀，在难处、痛苦中、危险中、苦难中、疾病中，就觉得唱这个诗歌，就觉得真是，又真又活的神呐、啊，总是在顾念我们。虽然我们在苦难中，但是总是有一天要有个头。就像圣经说，忍耐到底的就必得救。有时候一想到这句话，我就觉得吧，还得好好忍耐了。要从人的角度，有时候，哎呀，就觉得，哎呀，这么难受，这么不好忍耐，这么痛苦那种感觉。但一唱诗歌吧，有时候就把这些就冲淡了，也忘了。